很多人都夸过我说我长得特别像一个坏蛋，就是如果我笑的时候呢就特别像一个要使坏的坏蛋。讲一个小小的故事，我在地铁上有一个女孩偷偷看着我，然后呢过了三分钟她还在看我，然后呢我就冲她笑了一下，然后她就捂紧了自己的钱包。这个就是我可能我的笑容没有感染力，但是我虽然我长得很凶狠，我觉得我还是挺温柔的。然后呢我内心还是觉得你真的是一个特别真实特别可爱的人。然后呢我也是一个拼劲特别足的，虽然我知道你可能来这里有一些目标了，但在我看来既然没有尘埃落定，每个人都是有机会的，所以我也是试一下，抱着自己最大的决心争取这一点的机会，哪怕只有一点。其实你可以再笑一个给我看一下吗？并没有你说的，你觉得自己的笑不够好看，觉得自己很凶狠。其实我觉得每一个人的笑都是有自己的特色和自己的特点，只要你是真正的开心，发自内心的开心，这样的笑我觉得是最好看的。谢谢你对我的告白，但是今天的话我为我的心动男嘉宾而来的，所以对不起。为你做的事很多，我一定要比你成熟，要你带着笑容走，要一个天地我会遇到让我脸红的人，但是让我脸红的人也会遇到让他脸红的人，只不过那个人不是我。可以先请所有男嘉宾先转过身去吗？我公布心动男嘉宾的方式有点特别，接下来我会喊到男嘉宾的号码，然后被喊到号码的椅子就会转过来，最后没有转过来的就是我的心动男嘉宾。一二三，转。九十十一，转。四号和十四、十五，转。五、六、十二、十三，转。七号转，最后我和七号一起背对着舞台的时候，我又想到自己是心动。可以拿下我的衣服吗？谢谢。Hello。其实刚刚在台上正脸看你的时候觉得你蛮帅的，侧脸更帅。我知道你笑起来好帅。你可以穿上这件衣服吗？不要回头偷看哦。好，
这什么？拿着，坐下来。我数一二三，我们一起转回去好不好？好。一二三。总有一角蜿蜒在童话镇里七彩的河，沾染魔法的乖张气息，却又在爱里曲折。川流不息，扬起水花，也卷入一帘时光如水，让所有很久很久以前。跟他一起牵手走向舞台的时候，他的手好大好温暖。这是一个童话森林，你是我的王子。王子和公主在一起的时候，你觉得会做什么呢？我的王子，可以牵我跳支舞吗？我只想做你的公主，拥有那平凡的幸福。我五个转圈离开特别近，那时候哇，超级激动，特别心动。我深深呵护，称我是你的公主，终结这多年的追逐。当你抱着我，依旧也脚步。你说了天清楚，你是我的幸福。你有没有看过童话故事？童话故事里面都是有魔法的。跟我来。这是一个魔法球，它会有魔法哦。你用这个把它扎破。哇，我说过这是一个有魔法的气球，这里面是三木2018年所有的好事。你要不要读读？李三木2018会发生的好事，买一辆车，买一套房，用我一张特别干净的脸，夏天看海，冬天看雪，儿女双全。有一个女朋友。这是三木2018年会发生的好事，儿女双全。这个脸都红了。这些都是我通过了解知道，这些都是他想要的，所以我都想带给他。很感谢他的用心，然后那么认真的去了解我。现在我这里有一个王冠，你可不可以蹲下来，我替你戴上。高一点。当女嘉宾要亲我的额头时，我就很惊讶。当我亲吻她额头的时候的感觉，心都要跳出来了。刚刚我给了你一个额头吻，你知道代表是什么意思吗？代表守护。一直以来，
就算是我之前那段特别刻骨铭心的感情吗？这个吻你是第一个。我真的很喜欢你，我真的很认真的喜欢你，夏木。你为什么会知道我这么多东西？因为你是我喜欢的人啊。虽然我缺席了你的过去，但是我不想缺席你的未来。想把你写成一首歌，想要一只猫，想要回到每个场景，拨开一座城。那我想一下，我们好到疯掉，想找回失散多年双胞。我可以拉着你的衣服走吗？可以啊。我下眼角，世界再大不过你我。我之所以带着女嘉宾绕了这个场景一圈，是因为其实我当时已经心里有答案了，但是我不知道怎么跟他表达。你和我背着空空的书包，掏出名为日常。公主，抱歉，我可能不能做你的王子。可是刚才我们没有走的时候，其实我心里有答案，但是我不忍心说，因为你天天面对小孩子，应该知道小孩子内心是很脆弱的，而你对于我就像一个小孩子。跳着名为青春的舞蹈，不知道未来，不知道烦恼，不知那些日子会是那么少。你一定要拒绝我吗？还记得眼神不经意的交错，不相信。我知道了。激动，他们说我的爱。所以，放太久，莫甘心了。是时候出去走走，大街上。心都看透，肩并肩，你轻轻牵起我的手，你的笑像太阳。